燕呢？老师好。嘿、hey, ，我只有一个地方，我觉得像那个“我被请求我唔把离亏”，那个“亏”虽然是假音，那个“唔把”那是你第一遍的时候唱假音，对不对、嗯？可是你是唱到就放掉了，没有把整句的那个长度给唱完，所以那个就少了一些歌这整个乐句的完整度。然后另外一个就是说，像这样子的歌词哈。其实它是有很深的意思在里面，那我觉得你用美声的唱法没有问题，听起来都很美很好听，可是你对歌词的消化就少了一些体会，就觉得你唱到后面这个我要请求我不要理会我要抱你紧紧不放开，你知道那个是很重的一个情感的传递，但是你如果只是这样子淡淡的唱过去，就少了一些抛骨削肉的力道，这个就是你要加强的部分，就歌词的消化，好吧？谢谢，谢谢老师，谢谢。我觉得你现在唱歌的方式啊，因为你有一个，反正现在有一个门槛要过嘛。我觉得你在这个时候，不管唱什么歌都是很动人的。一个这么站的要站舞这么不容易，然后还在这个时候有机会去参加这样的比赛，然后选这样的歌，然后用自己的一个能力范围里面，就尽量去感受一下这些歌的感觉。这个画面是很经典的，你永远不会忘记的，你永远都不会忘记我们的啊！谢谢，谢谢老师。